早上6点，我在浦东机场。我今天要去西藏，外籍人士去西藏需要跟团，不能自由行。跟我朋友参加了团，然后我现在去拉萨跟他会合。我是上海直飞拉萨，然后中间会停西安。这是我第二次去西藏，之前是好几年前。我虽然去过，但是觉得还是蛮期待的。早上好，欢迎登机。飞机了，到拉萨机场了。然后高原环境要走慢一点，上次来是没什么高原反应，只是比较喘，心跳快。这次不知道能不能适应。好酷，上面都有藏文。机场还有更衣室，太冷，下来太冷。上面是拉萨机场，是的，拉萨贡嘎机场，西藏欢迎您。我们现在在等接机的师傅，我们是跟团，所以我们是统一的。大玩家，来，欢迎来到拉萨，谢谢。阿达，阿达，这是藏族的最高礼节，藏族的最高礼节。阿达。与拉萨机场，我要准备去酒店了。我这个哈达，哇哦，这个哈达有够长，我一直踩到。进拉萨前下车做检查，带着证件跟入账单。到酒店了，是我们住的酒店。哈喽哈，我的室友，嗨，我的室友，千里迢迢来的室友，终于来了。看一下外面的风景，看到布达拉宫，我的妈呀，天哪，我竟然在Oh my god，布达拉宫在那儿，看到了吗？哇，好幸运哦。哈，好黑哦，看不到。看不到布达拉宫，没关系。室友合体，这是我们接下来8天的室友。没错，我们今天晚上要吃什么？对啊，要吃吗？今天晚上要自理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看一下状况。现在就是一直讲话就有点喘。对，看一下晚上要不要去外面吃饭？他们说很好笑，晚上7点医生还会来巡房。真的假的？就会来看我们的状况有没有什么高原反应，很特别的服务。现在看我们的房间，水。小冰箱有赠送门，没有就是冰箱。开始，这里还有浴袍、保险箱、雨伞、消防设备。还有个镜子可以拿出来用的棉被。看一下厕所，墙壁蛮别致的，但是已经告诉我们今天2天不要洗澡，避免高原反应，所以这个浴缸也用不到了。我这床蛮大的耶。对，这床其实可以睡2人，这可以住4个人。五眠的室友，房间还不错，还有这个办公桌，还有沙发，随便找一家来吃吃看。人太多了，要等位，决定放弃它，去找别的吃。好，我们现在找到第二家杰罗藏餐来吃吃看，就在我们住的酒店对面。藏式风格，那边有布达拉宫，有没有？哇，是牛茶，哇，好开心哦！耶、咸奶茶，你以前就喝过，但我完全忘记它味道，完全没喝过，特别。
说感觉很像汤啊，不像茶。嗯，炸奶奶，炸奶奶捞八八牛肉，牛肉就是比较硬，牛味，有牛味。炸油条，嗯，就是很像煎蛋包还是什么包，马拉包。我以为它是咸的什么的。它是甜甜甜甜的。对，嗯，好吧，就先尝试喽。这是我们今天住的酒店，我去休息喽，明天要早起。Morning， 早晨的布达拉宫。我们的车上车，呀！今天的行程是布达拉宫，耶！好漂亮，耶耶耶！大背光，我们现在变成一个小自由行了。九号就要到，有人要去输液，然后有些人先上布达拉宫，现在变成我们三个人自由行。错，最喜欢自由了。好，我们下了地下道，来到对面的广场，可以看到布达拉宫的正面二房。上次还是2015年，来往前走到那个空旷的广场，我们到了大广场。哇，绕一下广场，50元人民币上有布达拉宫。我去寻找一个角度。啊，在那个对面那个，对不对？那也太远了吧。嗯，布达拉宫看得出来吗？观光客在跟50元纸币合照。在拍照，写真照。专业拍照知识，一个人会去打开雷猛的布达拉宫。小米的宫最终跑到了拉萨，肉包，我的甜茶。上包配甜茶，这是我们的 中午茶。甜茶，昨天喝出午茶，今天喝甜茶。有没有吃一个包的看看？说不上喜欢的，干干的，填饱肚子的，像双胞胎的甜点。干燥的。布达拉宫下的花团景，好美哦！布达拉宫里面的奶茶店，这是文成公主种的柳树。一生要去的地方，布达拉宫。我在西藏等你，养多宝。好，直接喝，谢谢。我买了一杯养多宝，酷哎！这里面有药材。买这个东西打卡。无字杯。无字的杯。那现在呢就要开始爬山。爬山，你第一个点在哪里？今天我们全程1060个台阶。达赖喇嘛的上马台，然后骑马上去。对，然后这是因为游客。感觉讲的一段开始爬了，然后累死了，已经要累死了。对面是药王山。到了一个广场，超热，真的是要热炸。然后我跟我的团队脱队了，我以为他们在前面，我就一直往上爬，结果他们还没到这里。
要进去了。好不哦，采茶人一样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们大家都出来了，现在又可以拍照，刚刚在里面都不能拍。这个视野太棒了，哇，这等一下拉萨市区。由此出宫，它很 Q， 出口。往下走电梯下去，五十元纸币，这个角度是最像的。等会儿这。好的，谢谢，谢谢。哎呦，等等，你的账户够了。拉萨必须的。拉萨也有阿拉比卡。那马来西亚也有吗？我们现在去大昭寺。大昭寺前的广场。好累哦，好累的，现在已经走了。耶！哦 ，toilet break，toilet break。所以我们的毛牛很多，五分钟吗？哎，这么夸张吗？还没有五分钟吗？我来加一个，什么东西要吃吗？牦牛肉。我不建议我们的游客啊，就是在上山的过程中睡觉，任何一个行程景点都是。高海拔缺氧，如果人的精神状态不好，血含氧量的循环，心脏循环速度降慢了以后呢，你会更缺氧。谁吃？给你吃。付的门票1人60元，刚下车的时候导游特别交代要穿厚衣，然后就把这个冲锋衣穿上，看起来有太阳，但是温度是有点低的。好险，我带了很多，带了很多衣服，告诫我这个夏季人。壮观的观光客景象，我们要下去照相了。我们现在从高处看这个羊卓雍措，哦，美丽的羊卓雍措。看得到吗？这里有一个拍抖音的 station。西藏哦，那是假唱，那个5000公尺歌唱。来，看你了。要打开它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一套，我也横着。羊卓雍措的石碑去拍照，要排队，后面都是排队的人，先录影一下。
现在到这个比较靠近湖的景观台，好喜欢拍照30元，下次来跟他们合照。这个杯跟我上次来的不一样，不是同一个地方，这个稍微臭了点。羊湖雍措旁边有很多牦牛，牦牛正在吃饭。靠近这个湖边，真的是很漂亮的那个湖水蓝，超美的。我走下来就喘了，哎呦，但是这个湖真的太漂亮了，我想再靠近一点，但是这个湖很松软。对，我怕我觉得不要去，我怕整个人陷下去，还是算了。好多海鸥哦！啊，他们排队游泳，好好笑啊！哇，好可爱哦，你们！妈妈，水好蓝哦！这是我能靠近湖水最近的地方。怎么会下这水？这边有很多牦牛拍照。好了，我要往回走了。牦牛，我要试试看那个防御车贴，第一次使用这个产品，我试试看。然后看他们说贴颈后、耳后、穴道。对，这是穴道。好，刚刚贴的那个已经有点凉感，好像有点作用，有吗？你有作用吗？我没有，你感觉有点凉凉的。现在又是一个 toilet break， 走下来觉得有点走路有点累，懒得走去上厕所，有点喘的感觉。卡洛拉冰川已经越来越少了。下车了，我们到了卡洛拉冰川。过马路看着车啊！我们走近一点，那边有个碑可以拍照。走到这里很喘，非常喘，但是到十一游还是要拍照，后面都是经幡，很彩色，很漂亮。好了，我要拍照，累爆，好彩色哦，真的很漂亮哎。这些都是祝福哦。嗨，这些都是妈妈的祝福。哎，这门好漂亮哦！我现在走这个阶梯去这个碑拍照，但我现在只走一点点，我就心跳很快很喘，所以我只能走一步然后休息，不然我真的是会喘不过气，好累，累的喘喘喘。排队的队伍，但我没有排到，我们要走了，所以我就在下面自己录音。海拔5020公里，对对对，5020米。这个是吸氧吗？可以啊，有用吗？你要吸吗？给你吸两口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怎么吸啊？你有什么症状？我没症状啊，没症状，我只是比较喘而已。鼻子，对，放鼻子夹，放鼻子夹，我也。这个小哥哥借氧气借我吸一下，有没有吸进去感觉？有不同的气味是吧？对，有不同的气味，那就是氧气。哦，谢谢你，好有趣哦。那你有症状吗？我有症状。好，这节目怎么没有直播？这录影自己记录。上山，西藏的厕所开放式，这个是直接挖空，直接通到下面，我们就不要看，不要往下看了，到头上。我要上车了。我是全车最后一个人。我现在在赶路，赶到日喀则的路上，现在已经晚上9:17了。昨天因为两个边防弄太久了，导致我们现在还在赶路。到日喀则市区了，然后现在先来这个万佑屏风，看有什么
么氧气筒啊，然后一些金栅衣可以防寒的东西。我们买了一罐500元的那个氧气，配了管子。这是我们今天晚上住的酒店，格萨尔。终于到了，可以入住了，好累哦！你10点都还没吃晚餐，来超市买一下明天住珠峰大本营要吃的晚餐。那明天好像没有什么东西吃，自备一下比较方便。我们要买自热锅比较方便，因为泡面水比较难煮开。咖喱牛肉饭，这就是我明天的晚餐了。这个是我今天的晚餐。现在没有什么。这女人想要在珠峰上做啤酒，很帅气。耶，进来喽！看一下我们今天住的酒店，有个大浴缸，但今天应该也不会洗澡。这看起来还不错。淋浴间，还有浴袍，太享受了吧？但根本用不到。你看里面，那我们的房间，两张床，其实看起来还不错。可是一进来就是一股很重的烟味，没有办法。好喽。今天先在这边住一晚，然后明天晚上去珠峰的帐篷。